平安，其实是我儿子想上来，他一直不安静，然后就很感谢那个同工的付出，还有牧师办啊、就是大家办这次那个退休会，我觉得就是一种那种心灵的 SPA， 去到那里就是很放松，然后还有就是说在上课的过程，然后我其实也不太会像人家什么导啊，怎么样的，但是我就是会有感动。我记得那个梁传道他为我就是按那个祷告的时候，然后我就是觉得好难过，我就会觉得说我很对不起神，就是也是一样，每天就是小孩啊，然后家里的事情，然后我一个人弄三个小孩，还要就是好多好多事情，然后就觉得好像没有。已经好一段时间没有很安静的来到他面前跟他亲近，然后那个当下我哭是因为我一直心里觉得好对不起他，然后还有因为这次退休会他也一直提醒到我跟我父亲的关系，那个其实是我一直不太想去碰的一块这样子，但是那个圣灵就会一直告诉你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就三天，然后每天都想到这件事。还有就是说去，然后我觉得就是跟小组，还有就是看到这个教会好有爱，然后跟弟兄姐妹之间，尤其跟小组姐妹之间，然后每天晚上这样子我们那种姐妹的约会，就大家觉得去到那里真的就是完整的休息，然后感觉好有爱，就回来之后就很渴慕，然后就很想读经这样子。所以我跟先生每天晚上就利用小孩睡觉，我们就有那个夫妻的 quality time， 我们就一起读经祷告，然后分享说哎哪里不懂啊，然后怎么样的，我觉得这样蛮好的，就感谢赞美主。各位弟兄姐妹平安，我很快讲一下，因为之前我已经讲过，那圣灵充满，因为其实我都有经历过，那我只讲就是说其实所有三天的过程中呢，对我来讲圣灵会指教我，就是在牧师那天主日讲父亲跟小朋友关系的时候，讲完的时候呢，结果我脑中出现一个意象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会看到这些东西，我就看到我的老二Ethan，那大家知道我三个小孩，我是老三 OK， 那其实我老婆跟我岳母都会说我其实我很偏心我女儿啊，或者偏心这个，对我老二都不很关心，我说其实也没有，我会带她去看打球，可是后来那天圣灵就让我看到我儿子的画面，我就觉得奇怪，为什么会是他，不是我女儿，也不是其他人，后来他们就讲，后来我就突然想到一件事，就是我老婆在怀老二的时候，因为她那时候自己乱贴膏药，就后来就造成了她有黄疸，就要生小孩前是有黄疸酸中毒还有失血，所以呢，其实是很 critical 很危险。他在家护住了三天，他一般剖腹三天就出院，他住了十天，医生才放他走。后去还后，那可是我那时候觉得是我儿子的责任，所以我一个内在誓言，我自己不知道。所以我那时候跟他讲，如果我太 something happened to my wife， 我很难去爱这个小孩。所以呢，不知不觉就会影响到我的行为跟表现。可那天主让我看到，就是说那是你自己的问题，不是小孩的问题。我就跟主认罪悔改，后来等我儿子表演下来的时候，我就把他抓住说：“宝宝，跟你说对不起。”OK。可是从那天回来之后，我儿子就很黏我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吃饭就坐在我旁边，用脚捏我一下，就是很黏。那我就觉得说，但我看他的表现，感觉就完全不一样。感谢主。